位好，这里是聚焦三农，欢迎您的收看。首先一起来看今日聚焦点。他们是被爱情遗忘的人。你现在想娶个老婆吗？想，做梦都想。30岁以上的没起码200个。高昂的彩礼，失踪的新娘。现在有房子都不行了，还得有吃。说他大儿媳妇不见了，同时他们村子还有一个那媳妇也不见了。爱情梦想一次次被现实击碎，农村剩男的春天在哪里？聚焦三农系列节目，聚焦农村剩男。好，欢迎回来，今天我们继续来关注农村剩男的话题。在前几天的节目当中啊，我们了解到目前呢，我国农村剩男已经多达2000多万人。娶不到媳妇儿的一个直接原因就是很多家庭啊担负不起彩礼钱。彩礼又称之为聘礼，这个古来有之的习俗本意呢是对男女姻缘的祝福。彩礼的多少也是随当地情况、当事人的经济状况等因素而定。然而时至今日哈，在不少地方彩礼却是逐年上涨，包含的内容也越来越多，甚至超出了当地的经济发展水平。那么如今农村彩礼是一个什么样的水平？对一般家庭来说，这负担又有多重呢？山西省古县旧县村的马西平和毕玉娥是一对从小玩到大的好姐妹，如今他们的儿女都到了婚嫁的年龄，家境相当的两个人生活却大不一样。马西平整天休闲玩耍，而毕玉娥却整天在餐馆里打工挣钱，这差距怎么这么大呢？挣钱呗，有儿子就是这，人家跟这家姑娘人家肯定跟我想的不一样嘛。啊，最起码在经济上不用啊，没有经济啊，经济上不用受打击。我们这三个姑娘，我们这三个儿子哪有这么享福？有两个儿子就把你治死了，哪和这还敢这么到处玩的？毕玉娥说，两人生活上的差距始于3年前。那一年他的大儿子结婚，一下子花掉了30多万元，把他积攒多年的老本花光了。彩礼吧就是6万6，他儿子在外边上班，找到媳妇也是外边的，一年就要房子嘛。而他的朋友马西平生了3个女儿，如今不仅不用为高额的彩礼发愁，还能收到大笔的彩礼。按我们的风俗，我一个姑娘最少得要8万吧，女人养这么大，你不能一个姑娘白白给了人家，去了他过光景去了，人家生儿育女都给了他家了，姓他家的姓，老了还不是管你不管你呢，咱们这就干赔。这生女儿和生儿子，结婚彩礼一个进一个出，过日子的区别能不大吗？眼看着小儿子又到了结婚的年龄，还没缓过劲儿来的毕玉娥可真是愁坏了。现在的行情都在10万左右，小孩子在上海。啊啊，我们也是努力啊，在。那你要在上海买房啊？不在上海买房，肯定买不起啊。到临汾或者古县，他说的是不回这山里边。将来以后看吧，也是在努力的赚钱啊。毕玉娥说，幸亏小儿子年龄还小，娶媳妇还早，否则他只能想办法去借钱了。而在古县当地，农民借钱娶媳妇的现象是非常普遍的。河堤村村民魏小俊今年刚刚给大儿子娶了媳妇，买房买车加上现金彩礼钱总共花了近60万元，其中将近一半的钱都是借的。酒会上反正是都是这，没有说的是哇，媳妇不没有账。和毕玉娥一样，魏小俊也有2个儿子。不同的是，他的小儿子已经到了婚龄，而且他没有出去打工，收入全靠种地，因此经济条件也比毕玉娥要差很多。操办大儿子的婚事，魏小俊已经借遍了全村。一想到马上又要准备小儿子的彩礼，魏小俊不禁急得落泪。给小的弄了，你尽量的给他给大的一弄的差不多了，是吗？你把这大孩子他也干了吧，他老头老大也帮忙了吧。记者在河北、山西等地调查发现，借钱娶媳妇在农村已经成了一种风气。就是每年的礼金吧，最少得可能拿5000到10000，就是帮忙你借过这个借到的。现在是还他媳妇以后，就是嫁的呢，这个。男家的这个公公婆婆都得出去打工去，怎么把这个先把这个债还？有没有还不上高利贷？有，还打了官司。那么，如今农村彩礼到底涨成什么样了？数额到底有多高呢？08年彩礼钱也就是2万左右，2016年就上到6万6，到2011年的后半年就上到9万9，
一直交完就下班，谢谢。还是最近5年涨的。段旭友是山西省古县东池村的计生干部，对村里每家孩子的情况都很了解，常有人找他帮着牵牵线做个媒，因此对彩礼行情的变化非常了解。村民们介绍说啊，如今农村的彩礼啊上涨的速度是非常的快，说法呢也是花样翻新，以前是什么66000、88000，那么现在呢已经是万里挑一，一星一亿。那么所谓万里挑一呢，就是100001元，一星一亿呢就是指的110000。那么更有甚者呢，彩礼已经要到了万紫千红，什么3斤3两。那么什么是万紫千红呢？就是像这样，1万张紫色的5元和1000张红色的100元，那么加起来呢正好是150000。那么3斤3两呢，就是把这100元的钱啊放在这个秤上去称，那么称够3斤3两，其实加起来呢也差不多是150000。那么这些词呢听起来是非常的有意思，但是却让这些农村家庭啊非常的苦恼。如果彩礼就是这些现金，那么一般的农村家庭也基本拿得出来。真正让他们感到压力和负担的是2011年以后彩礼中增加的一个新内容，一动不动。不动你就房子，动你就买车。自个儿交完了房子不交不算。有房有车那算是楼。哦，是指的城里的。对对对。你条件再好，不妨免谈。咱要没车呢，就是没有办法，拜拜。一说没有房子就再也不出了。也就是说，男方家里想把媳妇娶进门，除了100000元左右的现金，还需要给女方在当地县城买一套两居室的商品房和一部100000元左右的小轿车，算下来至少得40000-50000元钱。在我们旧县，要是买到这房子是单元楼，现在有开发的，这也是20万，最低20万。要在古县的话，也得30万左右。基本上我们村里结婚的这个，都得在县城买房。高昂的彩礼把不少经济条件不好的适龄男青年排在了婚姻市场之外，这直接导致了农村剩男的增多。光男的就20-30个的，连大的再连小的。没找着媳妇呢得有将近20个。你像我们村来说吧，1700口来人嘛，家里应该有个20-30个适婚青年没找到对象呢。如今农村娶媳妇儿啊，有房有车已经成了基本条件。在武强县古潭村的老葛家，虽然儿子现在连对象都没有，但是呢，他早早把车买好了，而且还在县城买了一套楼房。他说这叫筑巢引凤，希望通过这些呢，能够提高儿子的身价，可以娶到一个比较好的儿媳妇儿。400来户，我们村子车得有200几辆。不过，农村彩礼的高涨，却从另外一个侧面间接提升了女性在农村的地位，也刺激着农村重男轻女思想的转变。现在会生一生女的变了，翻了一番。凤是廖姑娘，这个一般人都是第三是幸福家庭，要是廖小的那个，都得说是不幸的家庭。这个闺女看你养了，你不用受罪。这个闺女肯定听话嘛，哎，再是那个姑爷和那姑爷的还听话，10家9家都是妻管严，都是女当的。在经济学当中啊，人与人之间的经济关系往往呢是由社会地位处于优势的一方来决定。那女孩稀缺，处于优势地位，自然就会伴生出婚姻市场上的高额彩礼关系，这样就把一些家庭经济条件不好的农村适龄男性，就挡在了婚姻大门之外。这些男性要想脱单，最基本的就是先把自己的日子过得好起来。在海南省定安县，曾经被外界称为光棍村的高坡村，这几年呢却是喜事儿不断。那他们又是如何实现这种转变的呢？4年多以前的高坡村是一个连水泥路都没有的村子，甚至没有进村的入口，村外的人不知道怎么进村，村里的农产品也无法运出村。所以这个路的话，省到县里吧，要下雨的话，没修的话，要下雨的话，这菜都运不出去了。车进去拉不了，然后要人一起扛出来到外面路口，才能装上车，才能运出去了。到外面的公路有多远？到外面的公路的话，大概有2公里这样吧，从地里到外面路口。2011年，高坡村的人均收入只有3500元，因为贫穷，村里40几户人家就有30多个大龄剩男。高坡村也被外面的人叫做光棍村。那个路还没有东西行，但是我们那时候就没有带回来，
我不敢带回来。啊，也不好意思带。有三五年吧，三五年再搬一些吧。要想富，先修路。这句话在高坡村已经不是一句简单的口号。2011年，高坡村修通了村村通公路，村民们种的蔬菜在地头就能直接装车运走。现在那个路修通了，我们就不用人力摊了，就用手拉到河里面洗干净，然后再用手拉到村口，直接拉上去了嘛。嗯，之前的路没通的话，那路很窄的，小小的，只要是有两个人走过的话，还要偏着走过呢。公路修到了田间地头，村里很多年轻人都不再出去打工了，纷纷回到村里种植瓜谷蔬菜。吴叔史也回家种了三亩辣椒。价格稍微好一点的话，就卖到2万，一般般的话可以卖1万多这样。28岁的吴叔史再过3个月就要结婚了，未婚妻蔡琼美的娘家在海南省万宁市。这几天，小两口正忙着张罗布置新房。床放这边，然后柜子呢？柜子就放这边放喽。沙发放这边吗？还是放这边？沙发就放这边吧。这边还有空位放吗？有，那个茶几就稍微放出去一点。如今的高坡村处处生机勃勃，2015年人均收入增加到10000元，村民纷纷盖起了新房，盛南也娶到了媳妇，村里每年都有新生婴儿出生。经济收入高了，生活改善了，村里环境都变好了。嗯，每年都有喜事办，有2对的、3对的都有。嗯，每年有3、5个孩子出生了。收彩礼只是一个传统风俗，把彩礼当成婚姻保障金，不少人因彩礼致贫，这婚姻就变了味儿，也加剧了农村的剩男现象。剩男现象成因复杂，那高价彩礼暴露出的是剩男现象后面的经济视角。大力推进扶贫工作，改善农村与农民的经济状况，既能提高农村男青年在婚姻市场上的竞争力，也能减少索要彩礼的动机，缓解彩礼造成的经济压力。解决农村剩男婚姻问题，也应当成为精准扶贫的一个着力点。蒸笼天气久留不走，如何才能更好的防暑？双胞胎姐妹同时考上大学，通知书下来时却发起了愁。最近啊，我国多地持续开启着蒸笼模式，有些地方的气温甚至升到了38、39摄氏度。但是尽管这么热，户外工作者的工作还是得持续推进。那这些烈日下的农民工兄弟该怎么进行防暑呢？烈日当头的10点钟，气温轻轻松松就飙到了37摄氏度，仍有80%的工人还在地上忙活。您看，但凡在室外干活的，各个衣裳都是湿漉漉的。那么这么热的天儿，工人们是怎么防暑的呢？第一招，室外扛钢筋上毛毯。烫男烫男受不了，烫不了烫破了。这第二招就是全副武装了。来自宜征的王师傅今年59岁，已经出来做建筑工人5、6个年头了。虽然没有带毛巾，但他有自己的防晒秘诀。你个从后来的话不行，从西边去呢，第二趟吃的上两个啊，吃什么？何师傅是工地的厨师，临时搭建起来的厨房，他能做出10多样菜来。从早上5点爬起来，忙到临近中午11点钟，身上已经全是汗了。有了前后方的保障，工人们才能更好的工作。工地的工作人员说，高温天他们也是弹性作息，这么热的天不能硬来。先给工人呢也配备了必要的这个防暑降温物品，冷毯啊，这个湿巾水啊，风衣巾啊。高温下，农民工兄弟还在辛勤的劳动，在这儿我们也要向他们说一声辛苦了。这天一热啊，中暑的人开始增多。记者在医院也了解到，其中呢以老年人和重体力劳动者居多。下午5点，记者在医院抢救室看到一名约50岁左右的男子正在接受医生的抢救。据了解，该男子是被热心路人发现晕倒在路边后送来急救的。刚才来的时候是高热，体温是有一个体温四十二度，体温都测不出来。现在呢，体温正在快速降温。医生介绍，下午已经接诊了9名中暑病人，其中以老年人和重体力劳动者居多。
坐起来头转，头晕的，想不想吐啊？吐掉了。吐的好多了，这垃圾桶里。随着温度的不断升高，中暑等夏日突发病也迎来了高发期，建议户外作业者要做好相应的防暑降温工作。此外，大家要多关注家中老人的身体状况。老年人要注意老年人生活环境要通风，这个温度要适中。第二个呢，还要适当的营养。老年人温度一高，再加上肌少症，他不吃不喝，抵抗力也比较差。医生同时表示，即便室外温度高，也不能长时间待在空调房里不出来，否则容易出现鼻塞、头昏、打喷嚏等空调病症状。打铁呢，你在空调这么凉的这个环境里面呢，到了这个外面那个热的这个地方，这个温差比较大，很容易就更容易出现这种中暑的情况。所以呢，这个空调的这个温度啊，建议不要打得太低，一般来说26度左右就够了。每个炎夏，我们都会寻找某个山高路远的地方，终于拿到大学入场券，却囊中羞涩的寒门学子。今年，我们继续与你筹集学费，并且将资助1000元路费，帮你举起梦想的重量。不必悲伤，不必惊慌，我知道总有一天，你也会将这份爱继续传递下去。未来一定属于坚强勇敢的你，但今天，请让我陪你一程。聚焦三农2016年寒门学子，我在这儿等你。好，我们继续来看寒门学子系列节目。今天呢，我们要认识的寒门学子是江苏省灌南县大同村的一对双胞胎姐妹，叫周桂莲和周桂兰。虽然啊，她们也是为了学费外出打工，可是呢，姐妹俩说，她们打工啊，不仅仅是为了凑学费，而是另有想法。那她们是怎么想的呢？日前，记者到江苏省灌南县采访，见到了在这家酒店打工的19岁的双胞胎姐妹。她们俩在这儿扫地、端盘子，有空时还辅导老板的双胞胎孩子学习。仅一个月时间，姐妹俩就成为酒店里的三好员工。聪明，做事也很认真，能吃苦耐劳。姐妹俩每天上午9点上班，要忙到晚上10点多下班。无论是重活还是脏活，她们都抢着干。妹妹周桂兰说，工作虽然辛苦，但她们感到很快乐充实。在这里工作，工资虽然不高，但是我学到了很多吃苦耐劳的精神、独立生活的能力，还有与人交往的技巧，这些对于我以后的大学生活还有社会工作有很大的帮助。姐妹俩很阳光开朗，可一说到学费时，她们的心情却变得沉重起来。姐姐周桂莲以文科346分被南京中医药大学护理专业录取，妹妹周桂兰以文科376分被南京师范大学英语专业录取。她们俩一年的学费加生活费需要3万多元。通知书下来后，她们一直没有敢告诉父母，就很难说出来那种，怕一说出来，然后我看到爸妈，然后眉头一皱。然后就在那想钱怎么来，然后就感觉心里特别难受。桂莲告诉记者，父母身体都不好，爷爷是一位伤残军人，在淮海战役中受的伤，家中目前仅有的2万元积蓄还是准备还盖房子欠款的。为了给父母减轻负担，在通知书下来之前，他们就出来打工了。就是不想给父母增加压力嘛，毕竟我父母年龄大了，但是又真的很害怕筹不到学费，自己上不了大学，因为自己真的很憧憬大学。桂莲说，如果学费实在不够，他们就申请助学贷款，不能因为交不起学费而圆不了自己的大学梦。据了解，在江苏省灌南县，像周桂莲姐妹这样考上大学的贫困学生就有近300名。为解决这些孩子们的困难，今年当地下发了低收入农户子女爱心助学通知，对家庭人均收入在6000元以下的学生建档立卡，实行精准资助。从今年9月开始到2020年7月，这4年时间，我们对在校贫困大学生每年资助3000元，对高中含中职每年资助1000元。每人3000元的资助也不能完全解决寒门学子的困难，周桂莲、周桂兰姐妹俩会继续想办法打工，争取早点凑齐上大学的费用。
来自江苏省灌南县大同村的姐姐周桂莲被南京中医药大学护理专业录取，每年学费需要6800元。妹妹周桂兰考取了南京师范大学英语专业，每年学费需要5600元。联系方式0518-8322-0836。我们寒门学子系列节目在持续汇集更多需要帮助的寒门学子的信息，大家可以关注我们栏目的官方微博、微信获取节目内容，让我们一起来帮助寒门学子圆他们的大学梦。想了解寒门学子更多信息，请关注聚焦三农栏目官方微博、微信，或登录央视网、农视网获取他们的相关信息。好了，以上就是今天的节目内容。如果你想了解更多的节目信息，请您关注我们的官方网站农视网、农视网官方微博、微信、移动客户端，也可以通过央视网查询浏览我们的节目。也欢迎大家关注聚焦三农栏目的官方微博、微信给我们留言，欢迎您提供新闻线索。好，感谢各位收看今天的聚焦三农，明天同一时间我们再见。